欢迎回来，感恩您点进来我的视频。今天我们来做健康低卡南瓜布丁甜点吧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这个甜点简单易做，而且味道清甜不腻，很健康好吃哦。南瓜含有类胡萝卜素，这是一种具有抗氧化功能的色素。类胡萝卜素可以降低患咽喉癌、胰腺癌、胃癌和乳腺癌的风险。材料有南瓜、豆奶、糖、鸡蛋。南瓜要选这种小南瓜哦。南瓜去到头部，用刀切出一个圆形，用汤匙挖出南瓜肉和南瓜籽，南瓜籽营养丰富，记得不要丢掉哦。烤盘铺上烘焙纸，放入南瓜，南瓜烤5分钟左右，打入鸡蛋，倒入豆奶和糖调味，南瓜烤好后从烤箱取出，蛋液过筛倒入南瓜内，金黄色蛋液和南瓜看了就很有食欲。送入烤箱烤20分钟。20分钟后，南瓜布丁出炉了。检查了一下，感觉蛋液还没有凝固，需要继续再烤一下。大家记得要按自己的烤箱温度调整烤的时间哦。
南瓜布丁出炉了。金黄色南瓜布丁味道绵密香甜可口，最重要是因为自己做糖的分量可以自己控制，所以不会过甜，而且更健康哦。因为我是用豆奶，所以还可以吃到豆奶的香味，真的好爱哦。大家也可以放牛奶，随意符合自己心意就好。原本的食谱是用2粒鸡蛋，我改良用1粒就够了。如果大家的南瓜比较大颗，可以自己调整分量哦。因为忘了检查布丁是否已经凝固，所以我的南瓜里面还没有成型，就像现在这样。大家记得要注意和在切之前先测试哦。现在变成爆浆小南瓜布丁啦。幸运地找到这一片有成型的哈哈。继续烤吧，哈哈。成品出炉了，还不算失手，还是有模有样吧。有点像南瓜蛋挞，大家认为呢？这个南瓜布丁味道很棒，不爱吃南瓜的，家人一个人吃了1/3的分量哦。上网找了些关于南瓜的资料，也和大家一起分享吧。南瓜含有促进免疫的营养物质，如维生素 A、D 和 C、Omega 3脂肪酸、锌、硒、铁、镁和贝塔胡萝卜素。食用南瓜可能有助于控制与免疫相关的疾病，减少生病的频率，并帮助您更快地从感染中恢复。南瓜富含贝塔胡萝卜素，这是一种抗氧化剂，人体会将其转化为维生素 A。 维生素 A 有助于增强视力，让您在弱光下看得更清楚，它还有助于维持视网膜和角膜的健康。南瓜还富含维生素 C， 可降低患黄斑变性和白内障的风险。南瓜富含营养和抗氧化剂，是一种抗癌食品。Inspire Health 系统临床营养经理 Jill D'Arminio 说道。由于南瓜富含维生素 A， 因此它还能降低患某些癌症的风险，包括前列腺癌和肺癌。此外，南瓜还含有类胡萝卜素，这是一种具有抗氧化功能的色素。类胡萝卜素可以降低患咽喉癌、胰腺癌、胃癌和乳腺癌的风险。南瓜籽营养丰富，它们富含纤维和健康脂肪，提供植物性蛋白质以及镁、铁和锌等矿物质，因此它们是支持心脏健康、消化、免疫等的美味方式。快来每天吃一小把南瓜籽吧。用水冲洗种子并搅动，去除沿途任何明显的南瓜肉，滤掉多余水分，然后又用餐巾擦干水分。烤盘淋食用油，把南瓜籽均匀铺在上面。喜欢吃甜的朋友也可以加牛油或蜂蜜，我这里是放橄榄油。送入烤箱烤了，烘烤温度为200度，这个温度足以在12到16分钟内产生烤焦的效果。每5分钟搅拌一次，以防止烧焦。当种子散发出香味并呈浅金色时，您就知道种子已经烤好了，可以享用了。美国心脏协会建议，作为整体健康饮食的一部分，每天摄入1/4杯南瓜籽，大约30克。这个量将为您提供大量蛋白质、健康脂肪、纤维、锌、硒、镁和其他有效营养素。
可以将南瓜子作为上午餐、下午点心、运动前点心或晚餐来吃，而不是在想吃的时候才去吃。对了，如果您在寻找健康低脂食谱，欢迎到我的频道看看吧，哪里目前有388个健康食谱哦。我的频道有3000多个食谱，一定有您喜欢的食谱哦。不懂要煮什么，就翻一翻看看找灵感吧。我每日都会上传双语视频食谱分享给大家，中午是中文视频，晚上8:30为英语版本，欢迎大家关注收藏食谱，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，那么就不怕找不到我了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美味食谱，不要错过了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不见不散了。